闪闪发光的少年是什么模样？六郎哥哥，勇武过人，一杆银枪，驰骋边疆，志气无双。大哥的身材脸型跟圣上有些相似，我们也诈降骗他们。决胜千里之外，他就是大名鼎鼎的杨家好儿郎。哼，杨家上下，忠君报国，绝无二心。经典民间故事，动画全新演绎，杨家七郎八虎将，杀敌凯旋美名传。看杨门虎将保家卫国，燃魂出战。